各位好，我是刘墉，今天要谈一谈中国山水画的符号。如果你学国画山水，大约一定一开始就学那些符号。什么是符号呢？就是我们画的芥子点、梅花点、斧劈皴、披麻皴、荷叶皴、折带皴、鹿角枝、蟹爪枝，这些老师一开始叫你照方抓药的东西。问题是这些符号是怎么来的？它一定是古人观察大自然，观察久了创造出这个符号，或者是他写生久了觉得用这个方法画这种叶子比较容易，比较省时间，于是他就产生了符号。这个符号就比较定型了，老师教给学生，学生教给他的学生，会不会几百年下来，甚至更长的时间下来，大家就食古不化的照方抓药？于是你学了雨点皴，你用范宽的《西山行旅图》的雨点皴画这个泰山，也可以拿来画黄山，也可以拿来画阿里山。问题是，那对吗？他们的石头的质理是你用这样同样的东西去形容是对的吗？你今天学了符号，你就是一个符号往上摆，但是这个符号它在大自然当中是什么样子？如果今天下雨刮风，那么这个符号在表现的时候是不是可以有一些变化呢？所以在我们的课堂里头会一点一点分析给你听，这个符号是怎么来的。于是我们给予这些符号一些精神，他们的生命，否则的话我们一代又一代，就学生跟老师学，老师说你画芥子点，你画梅花点，你画这个蜀足点，你画胡椒点，那这样子一路下来还有什么变化呢？会不会国画就因此而没落了呢？所以在我们的课堂里，我会非常实在的讲，我们是尊古的，但是我们并不逆古。我们讲的是国画，但是讲的不是神话。因为在中国绘画史当中有太多神话的东西，而且一代一代传下来，到现在大家还认为是真的。举个很简单的例子，郭熙说你要画一个花，你要从四面去观察它，最好的方法是在地上挖个坑，然后把那花放在坑里面，然后你在上面坑绕来绕去，四面观察它，这样对吗？这样好吗？你旁边摆个桌子，摆个梯子，甚至架个架子，你都可以。这个花就在土地上，你就画呀。你放在坑里面，太深了，没有阳光，水一淹，下大雨，把它淹死了。这个是好的方法吗？又比如大家都这个传颂的宋徽宗，哎呀了不起，这个爱绘画的皇帝，他有一天叫这些画家们，他宫廷里头这些画家们画孔雀，结果画完之后，宋徽宗就都不满意，大家都很紧张，不晓得为什么这皇上不满意啊。宋徽宗终于说了，是孔雀升敦，先伸左足。孔雀往上登高的时候啊，它先伸左脚。天哪，人都有左手右手的，恐怕只有宋徽宗他养的那几只孔雀是一定都先伸左足，难道就没有先伸右足的吗？我们所看到的只是一个皇帝，他很霸道的，他很蛮憨的来这么讲，然后就一直传送到今天，说宋徽宗多么伟大，多么伟大，多么会观察，这个对吗？所以在我们的课程里头，我先要讲，我很可能会得罪人，但是我绝对要从实在的角度、科学的角度来研究我们的国画，然后我们才能够赋予国画新的生命。